我不想离开你。小袋鼠一天天长大了，袋鼠妈妈觉得既幸福又辛苦，因为育儿袋越来越重，而且小袋鼠总是在里面动个不停。宝贝，你长大了，是该离开妈妈，自己去探索这个美妙的世界了。不，我不想离开你，妈妈的怀里最温暖。哦，你是大孩子了，要学着自己走路。妈妈鼓励小袋鼠。不，我不要自己走路。嘟，小袋鼠飞快地钻回妈妈的怀里。快看，好多美丽的蝴蝶在花丛中飞舞呢，你想和它们一起玩吗？不，虽然我喜欢蝴蝶，但我更喜欢妈妈。小袋鼠紧紧地抱住妈妈。瞧，大象妈妈和小象在河里玩水呢。袋鼠妈妈笑眯眯地望着大象，你想和它们一起玩吗？不，我不想，水花都溅在我鼻子上了。听，小鸟在树上唱歌呢。袋鼠妈妈高兴地说，我都想跳舞了，你想出来跳舞吗，宝贝？想啊。可我现在只想在育儿袋里跳。说着，小袋鼠摇起了腿。看，小猴子们在树上荡秋千呢，你想试一试吗？不，我怕，在树上荡秋千太高了。不过小猴子们真可爱，看长颈鹿在草原上跑得多欢快呀。袋鼠妈妈说，宝贝，去和他们一起奔跑吧。是呀是呀，他们跑得真快，可是我不想离开你。走了一天了，袋鼠妈妈累得气喘吁吁，她已经坐下来休息了。可小袋鼠欢快地叫道，看那边有两只大骆驼，我们去找他们玩吧。忽然远处跳来了一只袋鼠，它越来越近。小袋鼠瞪大眼睛，这是它见过最厉害的跳远高手了。当它来到小袋鼠身边停下时，飞扬的尘土扑了小袋鼠一脸。嘿，你好啊，你看起来好像和我一样，它们长着同样的鼻子、耳朵、长腿，还有强壮的尾巴，跟我一起来玩吧。那只袋鼠说，好啊，小袋鼠快乐地答应了。小袋鼠终于离开了妈妈，和他的新认识的小伙伴快乐地玩耍，跑来跑去，奔向远方。妈妈，你看我现在跳得多高。宝贝，你真棒，可别跑太远哦。袋鼠妈妈高兴地说。小袋鼠兴奋极了，它不停地跳啊跳，享受着成长的快乐。